难道是没起来吗？早。早。你昨天晚上睡那么晚，我还以为你今天不来了呢。你知道我几点睡的？我猜的。那你继续，不打扰了。哦。喂，那天我妈让你照顾我，你那副不情不愿的样子。你说什么？哦，没什么。我妈给你带了黑芝麻糊，你有空的话跟我回去拿一趟呗。不用了，受之有愧。不行，我妈说给你就是给你，我不能私吞，不要也得要。好，我有空去拿。啊，那你继续跑吧，我就不打扰你了。好，不好意思，我起太早，饿昏头了。你继续去跑吧。受之有愧，这就开始划清界限了。不是说自己来拿吗？这都过去好几十分钟了，人呢？树挪死，人挪活，你不来拿，就给你挪过去。不行，我这也太上赶着了，犯不着。还说什么有空找你来拿，就你事情多，就你工作忙好嘞。不管，告诉你，我就给你晚上1天的时间，你自己好自为之。你干嘛呢？你早上嘀嘀咕什么呀？甜甜，最后有你陪我战斗。哎呀！你瞧瞧啊，这还得是亲师弟啊！知道我来晚了，还帮我打包。得，唉，从来只闻新人笑，哪里识得旧人哭啊？我这师哥怎么能比得上弟妹呢？是吧？你呀，把他收拾好，要是给人家凉了，就不好了。谁说我是给他的？不是，我说是给谁的了吗？我说的是给弟妹。你刚想的是不是小鱼啊？不是小鱼，是小夏。啊？不是我说啊，你们俩都是朋友圈官宣的关系了，怎么还搞得跟怕别人知道似的？没什么怕别人知道的。这就对了嘛。我们俩不是你说那种关系。行，你说不是就不是啊，不是。你别生气啊！行，来啊，我问你，今天咱们实验室没有安排，你一个人大清早的跑过来吃早餐，也不是你风格。还有最奇怪就是小笼包，带给谁的呀？给你的，行了吧？要说这小笼包啊，这华大是一绝，其他还真比不上。这不就是发面跟死面的区别吗？有那么夸张吗？我吃着都感觉差不多呀。
原来这重要的不是小笼包，是小笼包背后的那段情啊！别乱说。上升摩羯座的恋爱运，追不上又忘不了。随便看看。你上升不是射手吗？怎么看上摩羯了？哦，张教授上升摩羯啊。你这行呀，连生辰八字都要来了。哎，是不是你妈妈问你让她要来去合八字的？你这进展够快的呀。这哪跟哪啊？而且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还合八字？我们可是很讲究科学的，好不好？那她自己告诉你的。星座是我先猜的。那她自己跟你说她上升摩羯？对啊。怎么了？不对呀，那这又 OOC 了呀。庄教授哪是会对星座感兴趣的人士啊？你别说是他这种一心搞科研的，就算是普通直男，也没办法弄清楚上升这么细致的吧？你这除非是哪个女生告诉他的。唉，走心误事。要是按照我头脑清醒时的判断力，这点纰漏哪至于现在才发现？也不至于这么绝对吧？绝对是这样。不行，我要去找他当面问个清楚。你冷静，你这话怎么问啊？奇怪，家里没人，实验室又没开，那他能跑哪去？该不会真的去找他相好的了吧？你找我？对，就是找你，我有话要告诉你。微信不能说。不能，非要当面说。请说。那个到底是哪？不对，我又有什么立场问这种话？毕竟除了清水村，我们早就解绑了。他要是不告诉我，岂不是显得我自讨没趣？哪个什么？哦，那个，我不是跟你说我妈给你带了黑芝麻还有核桃吗？她跟我说一定要当面告诉你，有好多种吃法，所以我就你电话响了。你怎么想起来给我打电话？这语气，应该是熟人。朋友圈？那照片我随便发的，现在已经不用了。哟，还关心起老娘的照片了？哼，关心照片的不是前女友就是暧昧对象。哼，研究星座的肯定就是你了。这样，你最近怎么样？还有终于主动关心的人，肯定是忘不了的前女友。那你自己好好的。这笑是什么意思？对我这副冷若冰霜的样子，倒是会对着前女友笑。怎么了？谁呀？没事。哼，欲盖弥彰，越说没什么，肯定越有什么。算了，当我没问，我去找别的小朋友玩好了。那你刚才说的黑芝麻核桃？什么黑芝麻核桃？等我心情好了再跟你说。哦。